哥，孩子这么小就离开妈妈，真的好吗？离开爸爸好吗？官司打赢了，你能高兴得起来吗？这场官司就没有输赢，只要一上法庭，我们这都是输家。睡觉吧。别玩了，行不行？你这样我也睡不了。睡觉吧。不解释一下吗？你为什么要翻我手机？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吗？张浩南，你不信任我是吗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时间不早了，睡觉吧。别管我了，你不是一直也没闲着吗？可以，请假到14号、15号早上准时过来上班，好吗？好。
来之前不知道打个电话，还自己拿行李，不自觉。站着干嘛？给你预留的 VIP 房都快发没了。小周，肖总，把我预留那间房间打扫一下。南边阳光最足那间。好的，肖总。走吧，带你喝杯茶。你很高兴，对不对？我知道你很高兴。更不高兴。一点点。陈总，刚才那个会没跟上是吗？我知道，这个 U 盘你拿过去，刚刚会议的资料都在里面，你回去再看一遍。谢谢陈总。哎，小严，等一下，你过来。来，你之前那版 PPT 做的不是很好，我帮你重新修改了一下。你看啊，黄底黑字是我修改的部分，这样更清晰，客户看了能更明白。不好意思啊，还让您亲自帮我修改。没关系，以后就照着这个做。去忙吧。好。哎呀，床硬不硬？房间温度还行吗？本宫基本满意。我知道，你刚第一眼看见我就开心的不得了，对不对？瞧把你给美的！哎，在你最需要我的时候呢，我再闪亮登场，你就快激动的要哭了吧？行了吧你？陈浩南又把你怎么了？想吃点什么？给你弄碗银耳汤。不用那么麻烦。那行吧，你好好休息。有什么需要直接跟我说。你说，咱俩这情谊是不是一点悬念都没有啊？什么悬念？就不管吵成什么样，都能和好呗。那是塑料姐妹花儿。塑料花是永生花，不会凋零；塑料姐妹花永远不分家。你怎么那么能说呀？要不你也生一女儿，延续咱俩的姐妹情。有你一个还不够。我可告诉你啊，你别以为我交不着别的朋友，我只是不愿意浪费时间而已。有一个，我就会负责到底。你好好珍惜我吧，别身在福中不知福。小妍，有你真好。哎，你别把鼻涕蹭我衣服上啊！我一会儿还得开会呢。哎，你快，你给我猜一下怎么了？天哪，彤彤也太可爱了吧！好可爱呀！你看她白的，对，这皮肤多好呀！哎，你看她肉嘟嘟的。蕊姐，你看她节奏感多强，肯定有音乐天赋。你看她眼睛多大，多像蕊姐。对啊，蕊姐，你真是个好妈妈。我不是个好妈妈。怎么不是个好妈妈呀，蕊姐？彤彤肯定以你为骄傲的。对啊。但愿吧。爸，
资料我已经看过了，没有问题。你可以发给陈昭宇的律师。你放心吧，我这边这次不会出任何差错了。彤彤，他们都说你是有音乐天赋的孩子，你是吗？嗯，不吃，走，你唱个歌给妈妈听吧，好不好？嗯，你唱一个，好吗？彤彤，你什么时候能喊妈妈呀？喊一声好不好？叫妈妈，叫呀，叫妈妈。哎，你来的正好，一会儿你帮我看一下这手机怎么退货。给彤彤买了件衣服啊，不知道为什么有几件买大了。你看，彤彤还那么小，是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想的，都买成3、4岁孩子穿的了。那么小就要从妈妈身边离开了。我先自己看看。陈娇蕊真的变了，他之前那么对你，是因为你们刚刚离婚，他在气头上。但是他现在真的变了，你不应该让彤彤离开他。啊，找到收货地址了，我是不是点退款就行了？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无情啊？你现在还年轻呢，很多事儿你不懂，不懂的事儿就别管。我是为了彤彤好，我是彤彤的亲爹，我怎么做对她好我知道。你把她从母亲那儿抢过来，你知道对她好吗？陈娇蕊现在做不好一个母亲。你凭什么这么说她？我现在没有功夫跟你解释，我也不想跟你吵这些没有意义的架。先出去吧。孩子从小离开妈，没有妈陪，你知道那有多可怜吗？你出去吧。你跟香烟在一起，你被他带坏了。你现在跟他一样无情无义，为什么你不择手段？你到底有没有脑子啊？你就是个傻子！我怎么傻了？我懒得跟你解释，滚出去！我不滚。出去！别推我！你再偷有事！王平，你把门开开！你把门开开！那是你前妻还是他妈？你才一直怀疑陈昭宇一个。你在开庭的时候把证据全部公开出来，他的工作可能就没了。你不是好人吗？啊，你不是善良吗？你怎么不善良到底？半途而废的好人最可耻了。你渣当还要渣？你开门！开门啊！哥，你说哪个孩子愿意离开妈妈呀？啊，我还那么小。啊，你再试试看，啊，再试一下，你就努力的迈出那一步，我相信这张伟一定会心软的。我回来了。聪聪，聪聪，刘雅。
刘雅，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Sorry。这些订单我一会儿发到你邮箱里，你核对一下。好的，没问题了，找我签字。好，放心吧，瑞姐。去吧。喂，张律师。你要做好心理准备，二审咱们赢的几率不大。张律师，坐。什么情况？你需要做好心理准备，二审我们赢的可能性不大。怎么可能？彤彤还那么小，那么小的孩子肯定是要跟着妈妈的。而且我现在刚接了一个大案子，论经济条件也是我占优势啊。你生病的事情，为什么从来没有告诉过我？我是你的律师，你要告诉我实话，我才能帮你。我看了对方律师给我们提供的证据和资料了，形势对我们相当不利啊。你的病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确实有过一阵产后抑郁症，那是激素水平问题，只存在于产后那个阶段。而且当时我治疗过，也好了，我现在都能够正常上班了，足以证明我痊愈了。你复查过吗？据我所知，产后抑郁症如果不积极治疗的话，很有可能成为抑郁症或者是躁郁症。而且根据对方律师的描述，你的情况不太像是能痊愈啊。所以我建议你还是去复查一下吧。你是不敢去吗？万一查出有病呢？万一真查出有病，只要你能够提供出你正在积极配合治疗的证据，也是可以的。那总比你现在逃避，什么都不干强吧？还有一个办法，我们可以主动提出和解。和解？孩子的抚养权归莫名，你可以定期去看望孩子。正好，你不是也挺忙的吗？说实话啊，我认为你的前夫真的应该算是一个讲道理的人了。他比起那些我之前接手过的案子，那不知道要强多少倍了。咱们现在这个官司继续打下去，没有太大的意义。一旦他们选择公布你的病情，所以我劝你和解吧，他是不会拒绝的，这样对你们两个都好。我相信，等孩子长大以后，也会感谢你的。哎，这面墙啊，是我最喜欢的一面墙了。这么多好看的宝宝的照片哦，哎，真可爱。哎，师哥，这个我喜欢啊。哎，这个颜色也可以哦，星星肯定会喜欢的。我喜欢，他就喜欢。哎，还有这种大自然风格的，但是室外拍的吧？要室外拍的话，千万别冻着我们家星星哈。这你放心吧，这样悠然，你也别挑了，就一样拍一套吧。哎，可以可以，师哥你想得周到。那给我打折不？这个事儿你得问肖总了。啊？问他那更好嘞，不用给钱啊，赔死他。你们护理部还缺什么物资？回头列个表给我。好的。不是，我们俩之前来过的。你忙去吧。好。
我是她老公，我知道她住哪个房间也不行了，是吗？真的不好意思，先生。你告诉我又怎么了？真的不能。刘雅呢？你老婆在哪？你问我。你把我老婆藏哪儿了？师哥，我听萧炎说二审快开庭了。啊，是啊。你不用太担心啊，我们都是支持你的，你肯定是个好爸爸。不过呢，其实我跟陈娇蕊也接触过一点点，我感觉他也没有那么的坏，他还劝我不要离婚呢，所以我就在想，是不是为了孩子？你看你们还没有别的什么？哎呦，我瞎说的，你怎么样我都支持你。优雅不想见你。叫他出来。优雅不想见你，她也不会跟你走。你要还在这儿，我叫保安了。我还报警呢！你绑架我老婆，你知道吗？优雅，优雅，优雅！这是月子中心，你别大喊大叫的。我找我老婆。优雅，你再这样，我报警了。优雅。优雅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星星出生之前，我打算住在这儿。有家不回，你住月子中心算是怎么回事啊？儿子呢？儿子你也不管了？他在爷爷奶奶家呢，他如果想我的话，我随时都能接过来。有什么问题咱俩回家说好不好？我之前给过你机会了，你跟我说吗？之前是我不好，我们先回家吧，好吗？行了，优雅不想跟你去，你自己回去吧。优雅，我不听他们的，我听你的。回不回家？不回家。你是什么时候知道莫名在这上班的？在说什么？你是因为莫名才想住在这儿吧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你？孩子是我的，我决定他在哪生。哟，这么多人啊！你干什么来了？程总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现在是上班时间吧？你现在工作时间可不像以前那么自由了，我是不是应该记你旷工啊？哦，对了，最近有人跟我说你经常迟到早退，你刚上班就这样可不好。就是他。干什么？干什么你？你给我放开！别紧张，我没想动他，我就是自卫。我现在一看到他，我就觉得我这个胳膊疼，我怕他又偷袭我。你别闹了。我没有闹，我今天是个客人，我是来做理疗的。你理什么疗？就是你们那个按摩服务啊。我现在是亚健康状态，每天都觉得肌肉酸痛，每天晚上都觉得空虚和寂寞。你要再这样，我给你爸打电话了。你别每次都把我爸提出来，这招用多了就不好使了。你走不走？只要你答应亲自给我按摩，我就走。看见了吗，优雅？看清楚他们什么关系了吗？肖总，我们什么关系啊？我之前怎么说的，我没说错吧？这就是你的好闺蜜，你的好姐妹。我能走到今天这一步，全是他们俩和我坑我的。陈浩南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就是啊，程总，
我和肖总可是你的恩人。哎，你大爷！他妈打死你！打死你！快拉开他！别打我！别动我！没事吧？你需要做好心理准备，2审我们赢的可能性不大。怎么可能？彤彤还那么小，那么小的孩子肯定是要跟着妈妈的。所以我劝你和解吧，他是不会拒绝的，这样对你们2个都好。陈总，什么事？您愿不愿意尝试和解？郝总，大伟好些了。郝总，真的非常抱歉，这件事情发生在我们中心，我愿意承担所有责任。跟你们中心所有的合作取消了，那都是小事儿。您是我们西亚集团最重要的客户，你也不差这1单2单的。跟你们西亚所有的合作从今天开始都结束了。郝总，我知道您正在气头上，我现在也没什么别的想法，就想大威能赶快醒过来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哎，你说怎么办呢？师哥，怎么办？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嘛？我在这真的是坐立不安的。你说万一郝大威他被打成植物人了怎么办？万一他死了怎么办呀？不可能，我看过了，他死不了。我跟你说，我真的待不住，我得去医院看一眼去。行，别添乱了，行吗？这事交给萧烟处理，你去了他还得照顾你。那不管怎么说，我是陈浩南的老婆呀。你说要是我去跟郝大威道个歉，会不会好处理一点？这你放心啊，萧烟一定会转达你的歉意的，啊。我还有其他人。包括陈浩南的妻子，她怀孕已经7个多月了，她也非常担心大威。本来她还说她要亲自来看望大威。你告诉他不必了。啊，是，我是跟他说了，让他别来添堵了。郝总，其实陈浩南，他不是故意要伤害大威的。因为他妻子要生孩子，他精神压力太大，你知道我儿子缝了多少针吗？其实有件事情，本来我也不想跟您说的，
之前陈浩南经营了一家游戏公司，被大威收购了。按说是好事，但是大威逼着陈浩南签了一个不合理的合同，导致于陈浩南没有拿到他应得的。你跟我说这些干什么呀？我只是想让您知道事情的来龙去脉。我早就知道他要收购那间小破游戏公司，我跟他说过不要做这种没有意义的蠢事儿，可是他不听啊。问题不是在他收购游戏公司，是大威逼着人家签了一个霸王合同。所以呢，你的意思是都是大威的错，对吗？不，陈浩南打人当然有他的不对。我是不是给你打过电话呀？我是不是让你替我看着他？你怎么答应我的？他捣乱你可以制止他，制止不了你可以给我打电话呀。你为什么什么都不做啊？你干什么吃的？你儿子几岁了？你还用我来替你教育他？行，你回去吧你。郝总，陈浩南的妻子很快就要生孩子了，孩子生下来就见不到爸爸，您忍心看到这样妻离子散的场面吗？你回去告诉那个姓程的，大威要是醒不过来，你就让他等着，等着把牢底坐穿吧。怎么样啊？郝大威伤的重不重？不重，伤得特别轻。你这么笑特别假，你这样说我更担心了。你就实话告诉我，他到底要怎么样？打算什么时候放我们家楠楠？你别担心了，你在这安心养胎。郝大为他爸现在在气头上，等过2天我再去找他。都怪我呀，都怪我。怪你什么呀？还不是因为我太任性了，我离家出走，所以我们家楠楠才会生那么大的气。你说他现在压力又大，再加上一冲动吧，他就动手打人。他以前从来不打人的。陈浩南他作为男人，他不保护你，他把你气得离家出走，这一把年纪还打人，什么人在打架呀？你还自责，你还担心他？好了，他都那么惨了，都被关进去了，你不要再说他了嘛。他活该。小燕，现在只有你能帮他了，你把他救出来行不行？啊，我跟你说，他那个脾气，他要待在里边的话，他根本就待不住的。他，哎呀呀呀！我这一着急吧，我腰也疼，肚子疼，哎，抽筋儿。你别着急了。行了，我知道了。啊，情况非常不好。非常不好。坏到什么程度啊？人还没醒呢。我为什么要管那么多的事情？我为什么除了要管他，我还得管他那个二货老公？这一个两个都把我当妈了，这大的小的我都得管。我不想当妈，我不想要孩子，我为什么要管这么多的事情？其实这不挺好的吗？自己不用生不用养，这么多人管你叫妈。陈浩南这个人渣，害我丢掉那么重要的客户，他干脆关在里面，他关一辈子，他别出来了。如果郝大为真的意志不行，陈浩南还真有可能在里边关一辈子。喂，是我。2年前我们有个项目，你帮我查一下，看看还能不能重新启动。
喂，赵律师。想好了吗？要不要和你前夫和解？我再想想吧，好吗？你最好尽快做决定。我们一点胜算都。蕊姐，李总让您过去一趟。我一会儿给你打过来。李总，这是什么？这个培训项目之前只做过一次，从今年开始重新启动。我希望派过去一些人才互相交流。去德国，5年。我强烈推荐你去。李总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和金宝的长期合作才刚要开始。小陈，这样对你也好。你过去了，没有什么工作压力，精神状态会一下全放松的。同时，你也可以去看看病。德国有很好的心理医生，空气又好。至于和静宝的合作，我已经物色好了接替你的人选。你的团队很给力，到时候会有新的副总带领你的团队继续负责。你的职位当然也会为你保留到你回来。谁？什么？你让谁接替我？萧烟。你就那么希望我走吗？我之前和你说过，我再说一遍，你现在是公司的副总，你手上的每一个项目对我、对西亚都至关重要。我绝对不能冒这个险，我会保护你。我向你保证，不会向董事会上报你的病情。我也希望你能为你自己。你应该先为你自己考虑，你先好起来，才能更好的照顾女儿。李总，你和郝总那边怎么回事？他说要停止和西亚的一切合作。你听着，你就是求也要把郝总给我求回来，不要找任何借口，把郝大威的事赶紧解决。小燕，你还想回西亚吗？刚才我过来的时候，听到你的主治医生说，你瞳孔不对等，
眼部有淤血，你要做开颅手术啊，太惨了。